羊头，满脸辣椒油啊，不要封面。姐妹们，先洗个澡，来吧，你吃不吃？我不吃，都知道我不好吃羊头，哎，还故意买个羊头，不想让我吃。哎、我不喜欢吃羊头，就那68一个，知不知道很贵？你买个凉皮，你看我吃不吃？还便宜还好吃。你要小红心，我越是不喜欢吃啥越买啥。耳朵，抱上小红心。姐妹们，给我老板点点小红心，你用我给我点两下吧。哎呀，觉得过瘾了，给我来双击。妈，哇，又吃了没？我最喜欢吃羊舌头了，可好吃了。哟，哎呀，把那个蒜吧。哎，对。插嘴，哎呦，哎呀，5美元吃羊头啊，啊，这个羊一辈子没有杀过羊。炫吧，来吧，哟，舌头最好吃了，下次你买凉皮。老铁们，姐妹们，给我老板点点小红心，往屏幕点一点，再来感谢你们。嗯，哈维，好了。喝不喝？我吃过了。哟，哎呀，真肥呀！喝水不，老板？不喝。不长，饺子你吃吧。谢谢老板。一个视频吃不完了，姐妹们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太烫了，给我来个双击，下次继续。吃个麻辣羊头。
倒上酱汁。Thank you.